真的。我们这吃屁股剪得真好。哎呦，啊，你这个胖子。哦呦，我靠，这怎么搞得出来啊？阿梅，冷静点，冷静点。哎，你要放到那个，坐下。你坐下，你坐好。坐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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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好。太搞笑了。趴下，再坐，来坐，来坐。有这么香吗？来，还不。好，这是24克。要100克。哎你真的是没有家教啊，梅，你有家教吗？有这么好吃吗？这怎么就只剩12克？好，现在你已经吃了1/4了，1/3了。4分之一。这个这刚才是24克。坐。让你吃才能撑。看一下，拿住，拿住。哎呦，这多少克？看看，这多少克了？24加35，啊，吃了60克。感觉这个，哦，这个味道好香哦。那你吃不吃？我不吃，那个。阿梅，你妈要跟你抢吃的。还剩下多少？还剩40克。这个顶2吗？我感觉不怎么顶2啊，够吃吗100克这个是硬装的，过去。坐下，这纯肉的对吧？过去。哎，这个狗真是没家教。好了，今天是份的。对，你把它那张汤勺给